宽甸的土地肥沃，当年闯关东时，很多来到辽东地区的人们就选择定居在宽甸。一些过去的老房宅院保留下来，并被开发经营成极具特色的餐厅民宿。我们走进当地一户已有100年历史的老宅院。这个院子不小，因为我们家是老户，这个就是我们任氏家族吧，带着一对儿女，我们的老祖宗来到这个地方，一看到这个地方，就是地厚物美，就做户到这个地方了，带着儿女就来到这边，对，来打基业闯天下了。是。那这些树也都是当时建这个小院的时候种下的吗？对，当时建了这个房子之后，就种下了这些树。这是什么树啊？这个是梨树啊。就是后来你因为院子里的这些梨树，起名叫做梨树寨。院子里不仅仅有梨树，还有山楂、软枣树、木兰树等等，它们都有少则几十年，多则上百年的历史，而且在一些树干上还遗留着100年前当地人应用嫁接技术的痕迹。这上面嫁接的是对，下面是给嫁接的这个梨树，下面这棵呢也是梨树，但是它就像每个品种不一样。他想吃的这个梨的品种的时候，他就再嫁接一个码，长成这么大。你看我们的树。哇，得咱们2个人对呀，把它合抱着是才行。那每年还都结梨子吗？结呀，而且每年5一的时候，我们这块最漂亮，只要一入这个寨子，就是一看雪白的一片，梨花的香气。对。老宅留了几间偏房居住，正房用来经营农家乐，外墙面经过修缮，房子内部还是保持着原来的结构和模样。任小红对制作祖母和母亲手把手传授的传统美食很有兴趣，这也是她开办农家乐的动力和初衷。任小红要先做一锅豆包，是用自家种的红豆自己做豆馅儿。这个豆子这不是快干了吗？对呀，我们就要烀它，让它干。对。这个烀是什么意思？就是蒸吗？还是？不是，就用锅放到水，用那个柴火慢慢的烀，让它到烂乎。软烂的时候，我们要加上白糖。那什么时候能加白糖？现在就可以了。现在就可以了。你来，我来加这么多吗？我这加到一半差不多。加到一半。你加我和一下，看差不多。好。这比例是多少呀？就是适中，就是也不需要太甜。差不多。你尝尝。这还没做成粘豆包呢，就可以尝了。对呀，就可以吃豆。我们小的时候经常吃的这个豆子，加上糖特别香。那我尝一下，这还没有做成粘豆包之前的这个白糖豆沙。哎呦，好甜，闻着就甜。哇，软烂香甜是吧？吃过的最好吃的豆沙。对。原来这种现做出来的豆沙这么好吃。是啊，要比就是市面上买的豆沙要好得多，因为这个纯绿色，都是我们自己种的红豆。对，它粉粉的，就吃到嘴里面可以有那种小粒小粒的那种粉粉的感觉，有点像土豆，有点像板栗的感觉。烀红豆关键是火候的把握，既要熬出绵软的效果，又不能过于软烂，保留豆馅儿的颗粒感。这样做豆馅儿不会去除豆皮，从而也保留了红豆中的植物纤维和更多营养物质。这个从开始放豆子到熬成这种豆沙需要多长时间？要1个半小时到2个小时。1个半小时。对，所以其实看上去好像很简单，粘豆包就是烀红豆，然后发面，但其实每一样都是功夫菜。对，就像这个豆包吧，我们要吃到嘴里，从发面到开至少要4到5个小时。4到5个小时。那在过去就很早就得准备。是啊，吃一顿饭。像中午要吃粘豆包的时候，早就得起来开始发面，烀豆子凉透了再做。一般家里也都是谁？豆馅儿放凉的空隙里，卤汁已经开锅。任小红要做的是熏鸡、熏鹅。这是一锅就是老汤。哎呀，闻着太香了。这锅老汤熬了得有多久？好多年了，就一直留着它。对，就这么一直熬着。对，那就直接把这个鹅跟鸡放进去。对，这是我们家的鸡，熏鸡、笨鸡，要放到这里边来。这是我们家的大白鹅。就是这个儿真大。是，就这么直接放进去卤就成了。对，要卤2个小时。还要再加点家地里的大葱。家里地里边种的。对，八角。对，这是必备的，一定要放的点这个。放到里边。第一步的卤制，
整鸡整鹅要在老汤里小火慢炖2个小时，既能让老汤的味道慢慢渗入，又能保持住紧实的口感和原有的鲜香。2个小时之后，鸡肉、鹅肉都已经完全入味，然后再用红糖配白糖熏制至少4个小时，宽店特色的熏鸡、熏鹅就大功告成。这是小山核桃吗？对，山核桃，这个季节正好山核桃刚刚下来，刚刚下来，所以看到这个山核桃的皮儿啊，还是非常嫩嫩的，这种淡淡的黄色。对，就是很小。对，这个抠的时候啊，就是这么一点一点的往下抠。您刚刚说包山核桃糖三角。对呀，我们这边有一个地道的美食，就用这个山核桃，放白糖，还要放一点点猪的大油，之后吃它的香甜。哎呦，是太期待了。在任小红的记忆里，小时候兄弟姐妹们都会跟着祖母一起去野外采摘山核桃。它不但能在大人们的手中变成各种美食，也是他们童年主要的零食之一。像人大人吃坚果，对不对？我们这也是坚果之一，但是而且是纯绿色的，对，更丰富。对，我觉得你刚刚在说的时候啊，不管是说到糖三角啊，还有说到这个炖大鹅呀、炖鸡啊，都能每一句话都能说出小时候的感觉来。小时候怎样？因为小的时候没有像现在就生活条件这么好，每当吃一顿这个美食都是。现在想想都记忆犹新，知道吗？就小时候吃一顿能记1年。是，而且现在豆馅儿稍微放凉，山核桃仁用白糖拌好，备齐了配料。任小红和母亲弟媳一起上手做面食。拿到一个饼，这个饼这是面粉吗？还是淀粉？淀粉，对，玉米淀粉。玉米淀粉。我们要把这个这样。馅儿放到里边，把它这样是三角形捏一下，三角形捏一下，先把它这样拎起来，对，捏一下固定，之后用2个无名指和中指这样式来，夹它一下，对，它不是用捏的啊，夹出来它这2个这个边儿比较好看，它有花边儿，对，这样。过去东北地区以粗粮为主，为了改善口感、增加花样，粗粮细做是最主要的办法。糖三角就是代表之一。姨，您当时就是说您主家的时候，您主做菜的时候，都照顾多大家子一家人呢？一大家头20-30口吧，20-30口人，这一顿饭都做什么呀？就是小茶粗，就是玉米嘛，粗粮细做呗。像我们的玉米吧，就是可以做小碴子、大碴子煮玉米，还可以做酸汤子，还有提炼出这个糖三角。它把这个提炼出来，就像细粮一样，是白色的，其他都是黄色的。过去在火炕上，一家人一起做饭，说说笑笑，既是劳作，也是娱乐。女儿们也在寓教于乐中学会了母亲的手艺。这些年头吧都在春节前后。你想东北到冬天的时候没有什么太多的事情，就跟家做好吃的。在任小红家，灶多的优势就是各种面食可以齐上锅，方便快捷。出锅了！哇，一个个都胖乎乎的。这个我们应该查查看谁包的，没包住。露馅儿了，这肯定是我包的。它蒸完了之后啊，它整个表皮本来是雪白的，现在变成了这种透明的了。这个是你包的，你得吃了。看一下，这个糖已经化了，化成了小糖水了。是。慢点啊，会很烫的。尝一下，尝一下。很有弹性啊。哇，粘牙烫嘴，特别甜。蒸过之后的山核桃，这个味道啊更浓香了。从玉米中提炼出的淀粉，能像糯米面一样有黏软细腻的口感，而且做出的糖三角晶莹剔透、漂亮精致。糖三角出锅，另一个灶台的豆包也已经蒸熟。任小红和家人们忙活了大半天，终于可以围坐在火炕上，品品小菜，唠唠家常。夹一块吧，给阿姨夹一块。好，那你要吃这个，你要吃的这条腿。哇，这个皮看上去油亮油亮的，就像琥珀色一样的。
你尝尝。不仅颜色都上了颜色，味道全部都进去了，真的是丝丝入味啊。是，像我们这个肉质吧，特别紧致，对，就特别香，有嚼劲儿，但是不柴。对，它就炖多长时间，它不会这种很柴或者很软烂的那种。对，它不一样，养殖的就不会这样。宽甸丰富的自然资源，不但让喂养家禽变得简单，一年四季都有山珍野果给人们创造发挥厨艺的空间。7、8月份的时候，像我们就是玉米下来了，我们这个地方的玉米也很好吃。7、8月份之后再捡蘑菇，有什么蘑菇呀？榛蘑。啊，榛蘑，小鸡炖榛蘑。榛蘑，对。像我们这个地方还有一种蘑菇叫羊肚菌，羊肚菌，有红蘑，但上有板栗，圆枣子，有核桃，都可以拿来，然后加一点自己的巧思，然后做成很美味的食物。很多宽甸人都会到梨树寨里来寻找他们记忆中的老味道，各地的游客也喜欢这座老宅里浓浓的家乡情怀。而对于任氏家族来说，这里也是家人们每年团聚的地方。我们家每年有重大的节日，像元旦、春节啊，都要在一起。像正月15过灯节什么，我们都要大人孩子都要回到这个老宅子里来，都要守着这个老宅子，对，都要到这里来，几十口人一起过年。就是我们几代人都在，现在我们都4、5代人，都在这儿。就是有了这个老宅子，大家一想，哎，我的家在这儿呢。对，就是说我们都要集体回老家，一到过年的时候我们都回老家过年，特别亲切嘛，亲情比较浓嘛。你想，大伙儿都捧着手机在玩像我们都在这边聊天边回忆过去小的时候的感觉，边做这些东西，还要边偷吃这个豆沙，还要偷吃这个豆沙、核桃仁什么之类的，感觉不一样，真的是这样的。如今任氏后代们分散在天南海北，但任小红知道，只要老宅院子里的梨树还在开花，土灶里燃着柴，飘起一缕缕青烟，大家就知道老家依然在。这座老宅保存着儿时记忆里他们无忧的童年，也为离家的人们永远敞着归乡的门。离开宽甸县，摄制组顺流而下来到海边，江海交汇，造就了丹东美丽的滨海风光，也孕育了当地丰富的物产。江水一路流淌，奔腾入海，把秋日的边城描画成一幅美不胜收的山海画卷。